我爹是龙族少主，我娘是龙族翘楚，天造地设一对龙，偏偏生出来我一只龟。全龙族都在背后偷偷笑说，龙族天之娇女竟生了个黑黢黢的丑东西。我能平安出生，全靠我爹眼疾手快。我娘怀我那会儿，眼里除了我爹，谁都容不下。谁让我爹生的俊美无双，法力又顶尖，但是我爹也格外招桃花，走到哪儿都有人惦记。那天爹娘去天族喝喜酒，我娘就瞅见天族太子妃往我爹酒杯里动了手脚，我娘那暴脾气当场就炸了，抡起鞭子劈头盖脸就往太子妃身上抽，打得对方哭着跪地求饶，要多狼狈就有多狼狈。他向来皮实怀我，也没半点孕吐娇气，这是他的一贯作风，能动手绝不动口。我爹更是宠妻无度，只要我娘舒坦，天塌下来他都顶着。我娘揍人，他就站在半不远的地儿待着，不仅不阻拦，还在边上幸灾乐祸地看着。有人劝架，他全程护着我娘。我媳妇儿从来不冤枉好人，除非那人不是好人。久而久之，三界都知晓了我爹娘的秉性，能绕道就绝不招惹。这一次我爹失策了，就在打得热闹时，天空忽然炸开七彩祥云，霞光万丈，满殿仙人都抬头看，没人再管哭得稀里哗啦的。太子妃也就在这电光火石的一瞬间，一坨黑乎乎的小东西从我娘身上掉了下来，还好我爹反应快，长臂一伸，稳稳接住了我。看清我是只龟时，爹娘当场大眼瞪小眼。我娘懵懵懂懂摸了摸自己扁下去的肚子，在没了，确认这黑黢黢的小玩意儿真是他们亲生的。我娘瞬间心疼的不行，连找太子妃算账都顾不上，拽着我爹抱着我，匆匆忙忙回了龙族。从此龙族多了个全四海皆知的笑话，龙生龙，凤生凤，龙族少主生了个龟。爹娘抱着刚出世的我，一路风风火火闯到了龙族正殿，去见龙族最有威望的族长与诸位长老。一番血脉探查下来，结果清清楚楚，我身上确确实实流着纯正的龙族血脉，半分不假。只是这模样怎么看都和龙扯不上半点关系。族长捋着长长的胡须，盯着我这只黑黢黢的小龟，看了半晌，忽然眼睛一亮，与几位长老对视一眼，当场拍板，对着全龙族甚至四海八荒宣告：我乃是上古玄武转世，待传承觉醒，必将法力无边，威震三界。他们仿佛真看见了我未来叱咤风云的模样。这话一说出来，也只有他们相信。我缩在龟壳里，半个字眼都不信。我生来就慢，走路慢，吃饭慢，连眨眼睛都比旁人慢拍，全身上下就一个字慢。龙族个个身姿矫健，腾云驾雾，日行万里，唯有我爬三步喘两口，成了全族的笑柄。背地里的议论从来没停过，笑我模样怪异，笑我爹娘天之骄子，竟养出这么个不成器的崽。我爹娘武力值横扫四海，尤其是我娘脾气一点就炸，谁敢当面嚼舌根，保管一鞭子抽得他怀疑龙生气。可老话说得好，防民之口甚于防川，越是压制，那些闲言碎语越是藏在暗处，没完没了。我娘本就因为怀我的时候动了气，害得我生来体弱，模样不像龙儿，满心愧疚。如今见我慢吞吞的没龙，愿意亲近，更是自责的不行。为了我爹娘把四海八荒的天才地宝往我身上堆，灵丹妙药当糖豆喂，可我还是慢吞吞地长，硬生生熬到1000岁才看看化形。化形后的小姑娘看着是龙族人的模样，骨子里还是那只笨龟，走路不稳，平地都能摔得屁股蹲，吃鱼会卡刺，每次都要我爹细心剔干净才敢吃，连开口说话喊一声爹娘都弱唧唧的，没半点龙族的威风。我缩在爹娘身后，看着满殿或同情或嘲讽的目光，只想再钻回自己的小龟壳里。我的千年宴，四海龙族齐聚，说是宴，实则是看我公开处刑。我刚化形没多久，身形小小的，走路还打晃，只能亦步亦趋跟在爹娘身后。我爹是龙族少主，身姿挺拔，往内一站，威压自来。我娘容貌明艳，一身红衣眉眼，肩全是护犊子的灵力，谁多看我一眼不对劲，她眼神先冷下去。可架不住我是全场唯一的异类，别的龙族小崽子要么化形完美，龙角精致，灵力充沛，要么小小年纪就会呼风唤雨，引得长辈一片称赞。只有我站在那儿，手脚都不知道往哪儿放。有个旁支的小龙仗着辈分高一点，年纪比我大几百岁，故意端着酒杯晃到我面前，语气轻佻又刻薄：哟，这就是咱们龙族千年难遇的玄武小殿下。他故意把玄武二字咬得古怪，周围立刻响起一片压抑的嗤笑。我怎么看着跟海底随便捡的一只小乌龟没两样啊，走路都走不稳，还上古转世呢，别是上古笑话吧？我攥着衣角，脸涨得通红，想反驳，可声音一出口还是弱唧唧的，连我自己都听不清。我
我不是。小龙得寸进尺，伸手就想推我一把。什么不是？本来就是个异类。他的手还没碰到我衣服，下一秒，轰！一股恐怖的龙威骤然炸开，震得整个大殿的杯盏都在发抖。我爹动了，他连眼神都没分给那个小龙半分，只一手将我稳稳护在身后。龙尾在地上轻轻一扫，那刚才还嚣张跋扈的小龙直接被扫飞出去，狠狠撞在柱子上，一口血吐出来，连哀嚎都发不出。满殿死寂，我娘更是直接抽出了鞭子，鞭梢凌空一甩，发出刺耳的破空声，红衣如火，眼神冷得能冻死人。谁再敢欺辱我儿一下，我拔了他的龙筋，抽了他的龙鳞，扔去喂鲨鱼。他向来说道做到，刚才还敢偷偷嘲笑的龙族，此刻一个个低着头，大气都不敢喘。我爹低头看向躲在他身后的我，眼神瞬间从冰冷刺骨软成一滩水。他伸手轻轻擦掉我眼角被吓出来的水汽，声音低沉又温柔：宝贝儿，不怕，有爹在。我娘也立刻收了鞭子，蹲下来抱住我，语气瞬间从凶神恶煞变成心疼到不行。崽，别怕，谁笑你，娘就去揍谁。是娘没保护好你，让你受委屈了。我窝在爹娘怀里，鼻尖酸酸的。外面都说我是龙族的笑话，迟早有一天会被抛弃。可只有我知道，我是我爹我娘拼了命也要护在怀里的宝贝。化形之后，爹娘更是把我捧在掌心，手把手教我龙族法术。我想学，也学得格外认真。看爹运龙气，我跟着凝神；看娘挥鞭起风，我跟着抬手吐纳，聚气控水行云。每一个动作我都模仿得有模有样，不敢有半分懈怠。可无论我怎么努力，指尖连一丝水汽都换不出来，别说呼风唤雨，就连让桌上的杯子动一动都做不到。一开始爹娘只当我是体弱，跟机前把更珍贵的丹药灵泉龙骨草往我这儿送，恨不得把一身修为都渡给我。可日复一日，我依旧半点法术都使不出，娘急的眼圈都红了，爹也皱紧了眉，最后只能请来了族中最懂灵力入气的大长老。长老按住我的手腕，灵力细细探入我的丹田，半晌，他脸色一点点沉了下去，松开手时连声音都轻了几分。少主，小殿下他没有妖丹。一句话像惊雷炸在爹娘耳边，没有妖丹便等于没有灵力根本，不能聚气，不能修炼，不能御法，连龙族最基础的控水之力都无法拥有。娘当场就站不稳了，扶住我的肩，手都在抖。怎么会没有妖丹？他是纯正的龙族血脉，怎么会没有？话说到一半，他又猛地咽回去，满眼都是自责，又怕吓到我，硬生生把眼泪憋了回去。爹把我揽进怀里，脊背绷得笔直，对着长老沉声道：无论什么法子都要治好他。可怜长老都摇了摇头。天生无丹，三界罕见，老夫也无能为力。殿内一片安静，我抬头看着爹娘难看的脸色，轻轻拽了拽爹的衣袖，弱唧唧的开口：爹娘，我不学法术了，我不厉害也没关系的，但我长寿啊，我可以一辈子陪着你们。我生来就慢，生来就笨，生来就不像龙，现在连妖丹都没有，成了彻头彻尾的废物。外面的风言风语更快了，比之前还要难听。果然是个怪物，龙生龟还没有妖丹，龙族的脸都被丢尽了。少主夫妻那么厉害，怎么就生了个没用的东西？这些话我都听见了，只是我慢，连难过都慢半拍。可我没想到，我那一向暴脾气的娘，这次没有出去打人，她只是把我抱在怀里，一遍一遍摸着我的头，声音哑得厉害：是娘不好，怀你的时候动了气，伤了你的根基，娘对不起你。爹也一言不发，守在我们身边，眼底是从未有过的冷厉与心疼。他悄悄下令，全族再敢提一句无丹废物，拔鳞断尾，绝不轻饶。为了我那枚压根不存在的妖丹，我爹几乎翻遍了三界，最后终于打听到青丘老祖闭关前布下过一座逆天阵法，能重塑灵根，修复妖丹，是三界唯一的希望。青丘少主云逸是我爹的死对头，也是我娘明面上的头号情敌。从前我爹连话都懒得跟他说一句，如今为了我，第一次主动低头，亲自登门去求吃。云逸倒是没为难，只是面露难色，摆着手道：不是我不帮，那是青丘禁地，除了狐族幼崽试炼，谁都不能进。违了族规，老祖都要降罪。我娘一听这话，暴脾气当场就上来了。她往前一步，指尖差点戳到云逸额头，柳眉倒竖：云逸，你少拿族规搪塞我，不就是个破试炼，你安排一下能死？云逸一看，心上人炸毛，瞬间腿软，哪里还敢说半个不字，立马妥协。好好好，我安排。10年后，狐族有一场幼崽试炼，我让希洛混在里面，悄悄进禁地。得到满意答复，我娘心气才顺了。可我爹还觉得不保险，脸色一沉，直接抛出个炸雷：不行，口说无凭，为保万无一失，你儿子云霄
必须与我家希洛定下婚约。云翳一怔，婚约？若是妖丹能恢复，那是喜事；若是恢复不了，我爹眼神冷冽，字字铿锵。你儿子便赔给我家希洛，一辈子护他周全，不得反悔。云翳低头瞥了一眼眼前扎着2个软软的小包包，走路还打晃弱唧唧的一小只。他又想起我刚出生那天，庆生宴上黑黢黢一坨小乌龟，实在算不上什么好配偶。一时间拿着婚书犹豫不决。我爹最恨别人用这种审视嫌弃的目光看我。砰的一声巨响，他一掌拍下，面前的青石长桌瞬间碎成齑粉。我龙族少主的女儿配你青丘少主的儿子，委屈你了。威压一放，云翳脸色发白。正巧这时，云翳的儿子云霄跑了进来。少年生的眉目清俊，温温顺顺的，一看就是好拿捏的性子。见店内有客人，赶紧规规矩矩行礼。云霄见过一书，临矣。爹娘眼睛一亮，立马围上去哄骗。我娘放软语气，笑得温柔。潇潇呀，你看希洛多可爱，以后做你媳妇好不好呀？我爹也跟着点头，威压收得干干净净。定下婚约以后便是一家人，一书护着你。云霄年纪小，哪里见过这阵仗？一边是气场全开的龙族少主夫妇，一边是他爹欲言又止的脸色，稀里糊涂一点头，就被按着手印签下了婚书。等爹娘拿着盖好印章的婚书，心满意足地离开青丘时，我才后知后觉反应过来，他们把我一只龟孤零零地丢在了青丘。我站在青丘大门口，看着爹娘腾云驾雾、头也不回的背影，慢半拍的冒出一个念头：我严重怀疑他们早就烦我了，丢我跟甩掉包袱似的，干脆得很。而身后刚被定下娃娃亲的云霄，正一脸茫然地看着我，我也抬头，满眼失落地望着他。2只小可怜面面相觑。自那日后，照顾我的活儿就全落在了云霄身上。他性子软，耐心却足，事无巨细，样样亲力亲为。我走路慢，他便放慢脚步等我；我吃鱼会卡刺，他就耐心剔干净再递给我。就连每晚的洗脚水，他都要先伸手试一遍水温，怕烫着我，又怕凉着我。我在青丘无依无靠，便把他当成了唯一的亲人，事事依赖。有小狐狸笑我笨，笑我慢，笑我是只没腰丹的龟，云霄总会第一时间挡在我身前，跟人理论。青丘风调雨顺，吃得好睡得香，我非但没瘦，还圆乎乎胖了一圈，看上去软乎乎的，更好欺负了。一晃10年，我从那个怯生生的小丫头长开成了亭亭玉立的少女，眉眼继承了爹娘的角色，嗓音也如同天籁之音，往那儿一站便是耀眼的光。因着这长相，我在狐族里倒也颇受欢迎。直到天界小公主雨柔来了青丘，一切都变了。她生得柔弱，说话细声细气，一副善良纯澈的模样，很得青丘上下喜爱。自她来后，原本对我友好的狐族渐渐开始疏远我。我还没明白怎么回事，就有胆大的小狐狸直接冲到我面前，横眉竖目的警告我：希洛，你别仗着自己有龙族撑腰就嚣张。雨柔公主那么善良，你不准总是欺负她。我愣在原地，半天没反应过来，我什么时候欺负她了？我连跟她说话都没几句，走路都绕着她，怎么就成了我欺负人？我张了张嘴，声音还是习惯性慢吞吞。我没有。对方冷笑，大家都看见了，你就是嫉妒公主受宠，故意给她脸色看。我百口莫辩。云霄闻讯赶来，一把将我拉到身后，皱眉呵斥：不准胡说八道，希洛从来没有欺负过人。可此刻没人信他，所有人都觉得柔弱善良的雨柔才是被欺负的那一个，而我这个外乡人无腰丹，还是只龟的龙族异类，天生就长了一张会欺负人的脸。我垂着眼，指尖微微攥紧。这么多年，我早就习惯了慢，习惯了笨，习惯了被笑话，可第一次我被人这么冤枉。云霄低头看我，轻声安慰：希洛，别理他们，我信你。我抬头看他，眼眶微微发热，整个青丘都在疏远我，只有他还站在我这边。只是我没注意到，不远处的花丛后，雨柔望着我和云霄相互的身影，眼底飞快闪过一丝委屈，又迅速化作柔弱，轻轻咬了咬唇。好戏才刚刚开始。那天青丘的风格外凉，我与雨柔擦肩而过的刹那，她身子一歪，轻飘飘就倒在了地上，眼眶一红，泪珠儿就挂在了睫毛上。我还没看清是怎么回事，云霄猛地冲过来，一把将我推开，他力道不小，我本就不稳，踉跄着后退了好几步，差点摔倒。我怔怔抬头，撞进他一双冰冷又失望的眼睛里，那是10年来他第一次用这种眼神看我。希洛，我待你如亲妹妹一般，疼你护你，不是让你在青丘耍威风欺负人的。你快给雨柔道歉。我懵了，我错在哪了？我连她的衣角都没碰到，连一句话都没说。雨柔坐在地上，怯生生地拉了拉云霄的衣袖，声音柔的能掐出水。云霄哥哥，不怪姐姐，是我自己没站稳，不小心摔倒的。
你别凶姐姐。我连忙点头，认真附和。是他自己摔倒的，与我无关。我只是实话实说，可这话一出，周围的议论声瞬间炸了。也太恶毒了吧！推了人还不承认，长得倒是好看，心怎么这么黑？难怪龙族都容不下他，原来是这种品行。我越解释，他们越是认为我在狡辩。云霄的脸色一点点沉到了底，他看着我，像是第一次认识我。下一秒，他一字一句清晰地说：“希洛，我要与你退了婚约。”我浑身一僵，唯一站在我这边的人也开始疏远我。他眼神决绝，没有半分犹豫。我云霄就算一辈子不娶，也绝不会娶你这般恶毒、心机深沉的女子。10年来的温柔照顾，是水温的洗脚水，替我挡麻烦的身影，替我踢鱼刺的耐心，在这一刻碎得干干净净。我张了张嘴，声音轻得像一阵风，连自己都听不清。我真的没有推他。没有人信。云霄扶着柔弱的雨柔，转身就走，留给我的只有一个毫不留恋的背影。我孤零零站在原地，被一圈嫌弃、鄙夷、厌恶的目光围着，心口闷闷的疼。我生来慢，连难过都比别人慢半拍，可这一次疼得又快又狠，几乎要把我整只龟都淹没。原来被最依赖的人误会是这种滋味。我低头看着自己的脚尖，小声对自己说：“不哭。”希洛不哭，可眼泪还是不听话的砸在了地上。我蹲在地上，哭得肩膀发抖，眼泪砸在青丘的草地上，晕开一小片湿痕。我反应慢，连哭都比别人慢，委屈堵在胸口不上不下，憋得我连气都喘不匀。周遭的狐族还在窃窃私语，看我的眼神依旧是鄙夷和嫌弃。就在这时，一道急促的胡风扫过青丘，少主云逸快步赶来了。他一眼就看见坐在地上哭得可怜巴巴的我，脸色当场就沉了下来，那股子护犊子的劲儿竟比我爹娘还要急上几分。希洛，他快步上前，根本没看旁人一眼，立刻命身边最得力的侍女：“还愣着干什么？快把小殿下扶起来！”侍女们慌慌张张上前，小心翼翼把我扶起来。我眼眶通红，鼻尖也红，抬头看他时还带着未干的泪，委屈地喊了一声：“云逸叔叔。”就这一声，云逸心都揪紧了。他猛地转头，目光如刀，直直射向还在扶着雨柔的云霄。方才还温柔耐心待我10年如一日的少年，此刻脸上只剩冷漠和固执，像是认定了我十恶不赦。云逸气得胸口起伏，指着云霄，声音都在发颤：“逆子，你可知你在做什么？”云霄梗着脖子，不服气：“爹，是希洛推了雨柔公主，她心思歹毒。”闭嘴！云逸一声怒喝，震得全场瞬间安静。他气得指尖都在抖，看向雨柔的眼神里带着几分冷意，却没当场戳破，只冷声道：“是非曲直尚未查明，你不问青红皂白便冤枉希洛，还当众退婚，出言伤人，简直混账！”他根本不给云霄辩解的机会，直接下令家法伺候，重罚20鞭。让他好好清醒清醒。雨柔脸色一白，连忙上前想求情。云逸少主，不要啊！云霄哥哥他……公主不必多言。云逸淡淡打断他，语气客气却疏离。这是我青丘家事，也是他该受的罚。鞭子落下的声音一声声传来，云霄闷哼着，却没再喊一句冤枉。我站在一旁，攥着衣角，听着那声音，竟有些茫然。10年的好是真的，方才的冷漠与退婚也是真的。云逸走到我身边，放软了语气，难得带着歉意：“希洛，对不起，是云霄不懂事，委屈你了。”我摇了摇头，声音还是细细小小的：“不委屈。”就是有点难过。我反应慢，可我也知道那个会给我试洗脚水，会替我挡麻烦的云霄，好像真的不一样了。云逸看着我这副慢吞吞、软乎乎又受了委屈的模样，心里更疼了。他暗暗咬牙，这门婚约是他默许的，就算不是看在阿玲的份上，为了狐族与龙族的长期交好，也不能退婚。更何况这么娇娇软软的丫头，千年难遇，他连说重话都舍不得。谁敢欺负他，第一个不饶，就连自己的儿子也不行。他轻轻抬手，轻轻抹去了我脸颊上的一滴泪，而不远处受罚的云霄闭着眼，不知在想些什么。我还不知道危险正在向我靠近。20鞭加法打得云霄背上皮开肉绽，他硬是一声没吭，没有求饶，也没有认错。养了几日，刚能勉强下地，就直接冲到了云逸面前。第一句话还是爹，我要退婚。云逸正捏着灵草准备给我送去，一听这话，脸色当场就冷了。你还没有闹够。我没闹。云霄脊背挺得笔直，眼神固执的吓人。希洛心思歹毒，
我云霄绝不娶这种女子为妻。他到现在还认定是我推了雨柔，10年的照顾，在他心里已经全变成了我伪装的好。云逸气的把手里的玉瓶往桌上一搁，声音冷硬：退婚？你说退就退？当年这婚书是你亲手签下的，你以为是小孩子过家家？云霄抿唇不语。云逸看着他这副被人蒙蔽还不自知的样子，又气又无奈，最终只丢下一句：此事等试炼结束再说，现在婚约照旧，你不准再提半个退字，也不准再对奚落出言不逊。云霄攥紧了手，指甲深深嵌进掌心。他没再反驳，却也没松口，只是冷冷转身，一瘸一拐地离开。我就站在廊柱后面，把这一切听得清清楚楚。我反应慢，可这一次疼得特别明白。原来有些东西碎了就是碎了，就算鞭子抽过，就算婚约还在，那个会给我试水温、替我挡麻烦的云霄已经不在了。我慢慢低下头，把快要掉下来的眼泪硬生生憋了回去。也好，等试炼结束，他要退婚，我答应就是了。我从来就不喜欢强迫别人。狐族100年试炼如期开启，漫山林雾缭绕，说是幼崽试炼，实则藏着青丘最凶险的禁地入口，也是我唯一能重塑妖丹的机会。雨柔不知用了什么法子，硬是跟着混进了试炼队伍，一双柔弱的眼睛自始至终都粘在云霄身上，也粘在我身上。云逸到底放心不下，怕我在试炼里出事，除了勒令云霄必须寸步不离跟着我，还特意挑了青丘10个身手最稳的后辈，明着是历练，实则是10人一组，专门护我周全。可他千算万算，没算到人心歹毒。试炼进行到一半，队伍行至一处悬崖边，云雾缭绕，脚下只有窄窄一条石径。我走得慢，稍稍落在了后面。云霄皱着眉，不耐烦等被雨柔柔声软语拉着往前走了几步，忽然传来一阵尖锐的鸟鸣。那10个护卫被前方异动吸引了目光，就在这一瞬的空隙里，一只柔软却用力的手狠狠抵在了我的后背。奚落姐姐，小心！雨柔甜软的声音刚落，我整个人便失去平衡，朝着悬崖下直直坠去。失重感来得太快，我连惊呼都没来得及发出，只看见崖上云霄猛地回头，脸上是错愕，却没有半分要扑过来救我的意思。雨柔已经捂着脸哭了起来。奚落姐姐跌落山崖了，大家快来救救她！风声在耳边呼啸，我吓得闭紧眼睛，心想原来我这只小乌龟今天就要摔成一滩龟饼了。可预想中的疼痛没有到来，下坠片刻，我竟被一团极柔和极厚重的金光稳稳拖住，身体轻飘飘落在了一张巨大的网子上。我没有摔成一滩烂龟，而是结结实实跌进了一巨大无比的蛛网里，黏腻的丝线缠着手脚，我挣扎了2下，反而越缠越紧。刚庆幸捡回一条命，下一秒蛛网猛地一颤，一只磨盘大的巨型黑蜘蛛顺着丝慢悠悠爬了过来，咬牙泛着冷光，我吓得魂都飞了。活了1000多年，我一直都是慢吞吞软乎乎，受了委屈也只敢偷偷掉眼泪，可这一次我是真的怕到了极致。我放声大哭，哭得撕心裂肺，上气不接下气，眼泪鼻涕糊了一脸，半点形象都顾不上。这是我这辈子哭得最响亮最狼狈的一回。巨猪被我这一嗓子嚎得顿在原地，停在不远处一动不动，拳头大的眼珠咕噜噜转了2圈，像是被我突然爆发的哭声给整懵了。我吓得浑身发抖，缩成一团，连龟壳都想缩出来。我向来怂，向来怕疼，向来只会躲在人后面，可现在云霄不在，爹娘不在，云逸叔叔也不在，只有我一个，还有只要吃我的大蜘蛛。哭了好一会儿，见他真的没有扑上来咬我，我才慢慢止住哭声。只是刚才哭得太凶，胸腔一抽一抽的，停了哭却停不住打嗝。哥，一声一声在寂静的蛛网里格外清晰。我一边打嗝一边怯生生抬头，偷偷瞄那只巨猪，它依旧蹲在那儿，眼珠又转了转，好像在研究我这只小乌龟怎么那么能哭。我缩在蛛网里，不敢动不敢哭，只敢一小口一小口喘气，连打嗝都不敢大声。蛛网静得可怕，下一秒那只比我大上10倍的巨型蜘蛛忽然开口了，声音嗡嗡的，有点闷，却没什么凶气。小丫头，你怎么下来的？我整个人都僵住了，眼睛瞪得圆圆的，连呼吸都下意识屏住，轻得像一缕烟。我也是妖，我爹娘本体比他庞大太多，龙威一震，4海都要抖3抖。可现在爹娘不在身边啊，眼前这玩意儿腿比我身子还粗，眼珠比我拳头还大。我只是一只没妖丹没法力，只会慢吞吞哭的小乌龟，恐惧从尾巴尖一直窜上天灵盖。我缩在蛛网里一动不敢动，连打嗝都硬生生憋了回去，嘴巴微微张着，却一个字都吐不出来。
来，只敢用那双还沾着泪的眼睛惊恐地望着他。巨猪见我半天不吭声，只是瑟瑟发抖，眼珠子又咕噜噜转了一圈。他慢慢往前挪了一小步，我吓得立刻把脸埋进膝盖里，声音细得像蚊子哼，带着还没缓过来的哭腔，抖得不成样子。别吃我不好吃的，我肉很柴，还没有灵力。大蜘蛛忽然低低笑了一声，震得蛛网都轻轻发颤。几万年来掉在我蛛网上的从来都只有骨头，你是我记事以来第一个活物。我茫然抬头望了望上空，白茫茫一片，什么也看不见，什么18道禁制，什么没有修为就渣都不剩。我反应慢，但也不是那么好骗的，这大蜘蛛8成是在诓我。想通这一点，我胆子莫名肥了点，也不哭了，安安稳稳坐在蛛网上，伸手往乾坤袋里一掏，摸出我藏了好久的零嘴，咔嚓咔嚓啃了起来。这蛛网又粗又韧，坐着还挺稳当，有吃的，心情果然好了一大半。刚才的害怕都被我咽进肚子里了。一抬头就见那只大蜘蛛安安静静望着我，8只眼睛齐刷刷盯着我手里的果子。我瞬间抱紧零食，警惕地缩了缩，怕它真抢我吃的。我犹豫半天，忍痛丢过去一个最小的果子，就这一个了。剩下的我赶紧一股脑塞进袖口，藏得严严实实，半点不露。大蜘蛛看着飞过来的果子，又看了看我护食护得紧紧的模样，沉默了好一会儿，才慢悠悠吐出一句：你这小丫头倒是一点都不怕死。我嚼着果子，慢吞吞小声嘀咕：你又不吃我怕什么？蛛网深处，一道极淡极古老的金光悄悄在我脚下闪了一瞬。那枚果子下肚，大蜘蛛像是打开了话匣子，滔滔不绝讲个没完。从几万年前的天地初开，说到青丘老祖布下禁制，再到这秘境里一花一草的来历，絮絮叨叨没完没了。想来也是，他孤零零守在这里几万年，连个说话的活物都没有，如今好不容易逮着我一个，自然不肯放过。起初我还强撑着点头应和，时不时一声哦一声，可我本就多少有些没心没肺，又哭又吓，折腾了大半日，困意一阵阵涌上来，听着听着眼皮越来越沉，脑袋一点一点竟直接在蛛网上睡死了过去。迷迷糊糊间，我听见一声无奈又宠溺的呢喃：真是个心大的丫头。在睁眼时，天光微亮，周身暖融融的。我揉了揉眼睛，猛地一愣，我早已不在那张黏糊糊的蛛网上了，身下是柔软干燥的被褥，身旁燃着淡淡的安神香。原来我身处一个宽敞温润的石洞之中，洞外更是美得不像话，奇花异草遍地开，灵雾缭绕，溪水叮咚。明明是悬崖底下，却像人间仙境。我慢吞吞爬起来，探头往外看，那只巨型蜘蛛正趴在洞口，像个守门的护卫。见我醒了，8只眼睛齐刷刷转过来。醒了。他语气平淡，却少了几分最初的威慑，多了点熟悉的随意。我摸了摸肚子，有点饿，又有点茫然。这里到底是哪？他为什么要救我？而我没看见石洞最深处的石壁上刻着一只盘踞天地的巨龟虚影，与我血脉深处的气息一模一样。我压根没往深处多想，晃悠着走进石洞，这才看见最深处的阴影里还坐着一道挺拔的身影。他安安静静不动，气息藏得极深，不仔细盯着看，根本察觉不到还有个人。我凑过去，小声喊了2声：前辈早啊。他没应，我伸手轻轻推了下他的肩膀，还是不动。我胆子一下就肥了，伸手捏了捏他的脸颊，软软的，带着温度，不是石头，也不是尸体，大概正在修炼吧。确定是个活人，我瞬间安心大半，也不管他醒不醒，直接往他旁边一坐，心安理得的掏出藏在袖口的圣灵嘴，咔嚓咔嚓啃了起来，吃的那叫一个香。洞口那只大蜘蛛不知何时彻底噤了声，连呼吸都放得极轻，像是在怕什么。我瞥了一眼，在心里慢悠悠嘀咕：呵，白长了几万岁，居然比我还怂。我一边吃一边晃悠着小腿，半点没察觉身边这位睡美人根本不是普通角色，更没发现我每啃一口零食，空气中那股沉寂的气息就微微一颤。我吃完一抹嘴，打了个小小的嗝，歪着头打量他：你什么时候醒呀？这里就我们2个，你醒了陪我说说话呗。话音刚落，那双一直紧闭的眼睫极轻极淡地颤了一下，一声低低的笑在石洞深处轻轻响起。小丫头还是这么没心没肺。我一僵，缓缓抬头，那人不知何时已经睁开了眼，眸色深如古潭，正垂着眼，安安静静看着我。我愣了愣，他说的是我，可我明明第一次见他。更让我紧张的是，他的目光直直落在我怀里的乾坤袋上，我整个人瞬间不好了，死死按住袋子往后缩。没有果子了，最后一个
已经给蜘蛛了。空气莫名冷了几分，洞外的蛛网轻轻一颤，那只几万岁的大蜘蛛连大气都不敢喘，可它还是看着我的乾坤袋，眼神直勾勾的。我心疼的紧，又有点怕它，动手抢磨磨蹭蹭，掏出一小片果干，踮起脚往它嘴里一塞，只有这么一点了，再多真没有了。塞完，我立刻把乾坤袋往身后一藏，抱得紧紧的。爹娘早就说过，这乾坤袋被他们打了龙族禁制，只要我不愿意，谁也抢不走。有这句话撑腰，我又硬气了一点点。他唇间沾着那片果干的甜味，眸色微动，看着我这副护食又怂又硬气的模样，忽然低低笑了一声。这一笑，石洞中的寒意瞬间散了个干净。我歪着头，慢吞吞的想，这个人好像也没那么吓人，就是跟蜘蛛一样，都惦记我的零嘴，确定他不抢零食，也不吃人。我胆大了些，往他身边又挪了挪，一连串问题噼里啪啦往外蹦。你是什么人啊？怎么一个人待在这种地方？外面的花好好看，我能摘几朵吗？你知道怎么出去吗？我想回家。我语速慢，问题却一个接一个，眼睛亮晶晶望着他。他看着我这副慢吞吞又话多的小模样，眼底漾开浅淡的笑意，轻声反问：这里不好吗？我愣了愣，老是点头，又老是摇头。好，是好，有花有草，还有果子吃。可我顿了顿，声音轻轻弱下去。可是没有我爹，没有我娘，也没有云逸叔叔。至于云霄，我慢半拍的抿了抿嘴，不想再提。我就是一只笨龟，没妖丹，没法力，做什么都是慢腾腾的，没有人喜欢我，他们都说我是笑话，还有人骂我恶毒，只有我爹娘疼我。我想回去。我低着头，手指抠着衣角，一副快要委屈起来的样子。他看着我，目光忽然变得极软极沉，像是在看一件丢了千万年终于找回来的至宝。他没有回答我的问题，只轻轻开口，声音慢而稳：你把这些功法学会了，我就送你出去。洞外的蜘蛛浑身一震，猛地伏低身子，连头都不敢抬。我没听懂这话里的意思，只眼睛一亮：真的吗？你真的能送我出去？他看着我这副没心没肺又好哄又好骗的样子，轻轻了一声，指尖在无人看见的地方微微一动，悬崖之上整个青丘都开始微微震颤起来。他望着我，眼底藏着浅浅的笑意，缓缓开口：我叫云彻，能帮你找回妖丹。真的吗？我瞬间眼睛发亮，前面的名字半句没记住，就听清了能找回妖丹这5个字。只要有妖丹，我就能学法术，就不会再是废物，就不会再被人笑话了。云彻在前面缓步走着，我在后面蹦蹦跳跳的跟着，小短腿跑得飞快，一点也不慢了。果真人在有欲望的时候才知道自己潜力有多大。他无奈轻笑一声，回头看我：如果我现在把你卖了，你是不是还会帮我数钱？我没细想，仰着脑袋认认真真回他：你是个好人。云彻伸出手，轻轻揉了揉我头顶的软发，动作温柔的不像话，一声轻叹落在空气里：真是个傻丫头。说完又继续往前走。我摸了摸自己的头，有点纳闷，我的头发和别人的也没什么不一样啊，怎么都喜欢摸我头。一路走到洞穴最深处，我才察觉不对劲，越往里走身子越暖和，一股股温润舒服的灵气拼命往我身体里钻，比爹娘喂的天才地宝还要舒服。洞穴里一尘不染，空空荡荡，什么摆件都没有，只有一排夜明珠把整个地方照得透亮。就在这里了，你坐在这里等我。我乖乖盘腿坐下，一动不动，听话极了。只见云彻站在阵眼中央，双手飞快结印，指尖金光流转，他目光凝在我身上，轻声低喝：凝神，别动。下一刻，一个巨大的6星金光阵从地面升起，缓缓浮起，轻轻劈落在我身上，暖意瞬间席卷全身。我茫然地坐在阵中，还不知道这根本不是什么修复妖丹的阵，这是唤醒玄武真身的传承大阵。仪式结束，周身暖流涌动，我只觉得浑身轻飘飘的，每一寸筋骨都舒展开来，像是被灌满了力量。下意识地，我对着洞外的虚空轻轻一挥手，轰一声惊天动地的巨响，悬崖外的半边山竟直接被炸成了齑粉，尘土飞扬。我当场就吓懵了，瞪大了眼睛看着那一片废墟。这是我干的爹娘教的基础法术，有这么炸裂的吗？我低头看着自己的小手，心里美滋滋的，又猛又骄傲。我爹娘真厉害，教出来的法术都这么强。云彻看着我那副傻乐的模样，眼底的笑意也温柔的快要溢出来。我送你出去。他伸手轻轻揽住我的腰，身形一晃，我俩便化作一道流光，冲破了禁地，站在悬崖之上，青丘的景色尽收眼底。我好奇抬头：你不出去吗？云彻低头又摸了摸我的头，语气带着几分宠溺的玩笑：
有个小笨蛋让我帮他种药草，我过几个月再出关。我心里一闷，小声哦了一声。以后我还能见到你吗？我仰着脑袋，眼睛里充满了希冀，像只等待投喂的小兽。云彻反问：你想见到我吗？我认真想了想，他帮我找回了妖丹，是我的大恩人。他的嘴角微微弯起。只有我的妻子才能时常见到我。妻子，我端详了一眼那柔和似水的五官，比爹爹多了份沉稳。这样的人做夫君也不错。我垂眸思索，云霄要跟我退婚，我又让爹娘丢脸了。如果有这么一个厉害、温柔还会摸我头的夫君，就像爹护着娘一样，好像也不错。可以的。我用力点头，云彻笑了，眼底碎满了星光。那好，我们结契。脚下一圈温润的金色圆形，光圈缓缓晕开，将我们两人的影子笼罩其中，一股暖意瞬间流遍全身。我感觉体内的灵力又暴涨了一截，功力直接精进了一大截。他伸出手，将一枚通体莹润的玉质发簪轻轻插入我的发髻，发簪顶端刻着一只与我身上一模一样的玄武印记。这是订婚信物。他又拿出一个银色的乾坤袋，打开给我看，里面藤蔓缠绕，结满了晶莹剔透的水晶葡萄，颗颗饱满，灵气四溢。这里面有几株葡萄藤，都是熟透的，想吃直接摘。我眼睛一亮，水晶葡萄，我最爱吃的就是这个。他怎么知道？我连忙抱紧乾坤袋，想起爹娘的禁制，赶紧抬头问：这个乾坤袋是不是也只认我一个主人？不然被别人抢了就麻烦了。云彻看着我护食的小模样，笑得更深。放心，只有你。话音落下，乾坤袋上微光一闪，一道属于我的专属印记浮现。云彻随手一挥，刚才还威风凛凛的巨猪瞬间缩成指甲盖大小，圆滚滚一小只。这只宠物送给你了。我嘴角抽了抽，谁会把蜘蛛当宠物啊？长得又丑，看着就吓人。可一想他法力那么高，又帮了我这么大的忙，总不能当面拒绝。我勉强把小蜘蛛塞进袖口，收下了。踏出秘境的那一刻，整个天都变了。五彩祥云自动拖在我脚下，临风环绕，百鸟齐鸣，金光从四面八方照在我身上。我还猛着，就看见整个青丘的人全都跪了下来。狐族、长老、护卫，连云逸叔叔都毕恭毕敬俯身在地。我整个人呆在原地，再一看身后空无一人。袖口里的小蜘蛛忽然开口，声音变得庄重肃穆，朗声道：老祖有令，不必多礼。老祖？哪个老祖？我慢半拍的终于反应过来，云彻就是青丘那位传说中早已作化无人敢惹的初代老祖。可他明明有体温，会笑，会摸我的头，会跟我抢名嘴，哪里像作化的人？想不通，我就干脆不想了。我一路踩着祥云回了住处，洗漱完沾着床就睡了。这一天太累，又突然多了许多灵力护体，我睡得格外沉。可我没想到秘境里发生的一切，秘境之外全部都看得清清楚楚。我跌下山崖的画面，雨柔狠狠推我那一掌，她装柔弱栽赃陷害的样子一丝不落，全被青丘所有人看得明明白白。青丘上下一片哗然，他们可以容忍天赋不高的，但是不能接受心思恶毒的。等我一觉睡醒，外面早就变了天。之前骂我恶毒，疏远我跟着起哄的狐族全都噤若寒蝉，之前听信一面之词对我失望透顶的人全都脸色惨白，真相大白，雨柔的伪装彻底被撕得干干净净。幸好悬崖下我大声痛哭的狼狈模样他们没有看到，他们只当我有了特殊机缘，被老祖的灵宠亲自送了回来。从前那个被嘲笑、被欺负、被退婚的小乌龟，一夜之间成了他们谁也惹不起的存在。云逸脸色铁青，当场便传讯上天，要天界给青丘、给龙族一个交代，半点情面都不留。而我娘一听说我被推下悬崖，受了这么大委屈，当场就炸了，直接腾云杀上天界，又把当年那个不安分的天族太子妃捆了个结实，鞭子往他身上一顿猛抽，震得整个天庭都发颤。敢动我女儿，活腻了！另一边，云霄跪在我面前，一身伤痕，满眼悔恨，头重重磕在地上，声音哽咽，一遍遍求我原谅。他说他瞎了眼，说他鬼迷心窍，说他不该听信谗言冤枉我。我看着他，心里没什么波澜，只是慢吞吞摇了摇头。我不怪他，本来就是我笨，我慢，我没用，才会让人轻易陷害，才会让他觉得我一无是处。我不怪你，我轻声说，我们解除婚约吧。云逸本就满心亏欠，见我大难不死，对于我的要求有求必应，当场把婚书取来作废。我爹娘见我如今法力高深，不愁嫁不出去，自然也爽快点头。朽木永远是朽木，生养的儿子模样再好，那里还是朽木。退了好，免得跟着某些有眼无珠的人受气。退了婚，我爹还不忘阴阳怪气，刺了云逸几句。一切了结，我便准备回龙族。临走前，为了答谢青丘这段日子的照顾，我翻了翻袖口，把在秘境洞口随手薅的一大捧药草全拿了出来。我不认得这些草，只觉得长得好看，灵气足，便一股脑塞给了云逸。多谢叔叔这么些年来的照顾，
这些药草送给您。青丘众人一看，当场眼睛都直了，哪是普通药草，全是上古绝技的神品，一株就能让妖力大涨，我却随手薅了一大把送人。他们一个个激动不已，望着我眼冒金星，恨不得在我身上钉出几个洞。我以为他们惦记我的水晶葡萄，将乾坤袋捂得严严实实，匆忙挥了挥小手，迅速踩着祥云离去。袖口里的小蜘蛛安安静静趴着，发髻上的玉簪泛着微光。我终于不用再做那只被人笑话的小乌龟了，我有了法力，有了底气。我踩着五彩祥云回了龙族，一身还没完全收敛的上古气息。刚靠近四海龙宫，海面就自动翻起千层金浪，海底所有妖兽哗啦一声全跪了下来，连游动都不敢。守宫门的龙族侍卫一抬头，看见我这阵仗，手里的兵器哐当掉在地上。我还没反应过来，爹娘已经提醒我收敛气息。回到龙宫，娘一眼凝重地看着我头上的玉簪。奚落，这簪子哪儿来的？爹也紧紧盯着我，眼神又惊又骄傲。我老实回答，云彻送的，他说是订婚信物。云彻。娘倒吸一口凉气，扶住额头，半天没缓过来。青丘那位活了几十万年，早就传说作画的初代老祖。我点点头，他人很好，还给我种水晶葡萄。说着把银色乾坤袋打开给爹娘看。爹娘对视一眼，都从对方眼里看到了自豪。我闺女真有出息，不出手则已，一出手直接拿下了青丘老祖。我还没搞懂他们激动什么，族里的大长老、二长老，所有平时看我不顺眼的龙亲贵族，全都连滚带爬冲了出来，扑通扑通跪了一地。刚才还在背后嘲笑我是乌龟的那些龙，此刻脸都白了，浑身发抖，头都不敢抬。大长老捧着一面上古灵镜，镜中映出我身后的虚影，一只盘踞天地、背负星辰的巨龟，龟蛇缠绕，威压万古。是上古玄武真身啊！小殿下不是异类，是玄武转世。族长当年说的是真的，是真的。全龙族炸了，曾经笑我最慢、最笨、最没用，丢进龙族脸的人，此刻一个个磕头，磕得砰砰响，哭着求我原谅。我慢半拍地，眨眨眼，原来族长他们说的是真的啊！我抬手轻轻一挥，整个四海龙宫灵气暴涨10倍，海底灵草一夜全开，我满足了他们的愿望。娘一把抱住我，又哭又笑。娘就知道，娘的崽不是池中物，你将是3界最尊贵的存在。爹也红了眼眶，从前的冷硬全化成温柔。以后谁也不敢再看轻你。我摸了摸发髻上的玉簪，又摸了摸袖口里的小蜘蛛，心里暖暖的。我还是那只走路慢、吃饭慢、反应慢的小乌龟，但从今天起，四海八荒再无人敢轻视我。3界众神见我皆要低眉。我慢慢扬起一个软软的笑，以后我也可以保护爹娘了。还有我的云彻，自回龙族，我便收了心，日日在龙宫深处的玄武秘境潜心修炼。这里本是龙族禁地，如今却成了我的专属道场，灵脉如地龙翻滚，海水温润如玉，恰好契合我玄武真身的属性。我不急着学法术炫技，只守着一方水府吐纳调息，温养内丹。外界的喧嚣全被我隔在了秘境之外。娘亲每日来看我，总会絮絮叨叨说些外头的新鲜事。奚落啊！今日西海龙宫的3太子又遣人送来了珊瑚宝树，说愿以四海珠玑聘你为妃。还有那昆仑虚的麒麟少主，竟在宫门外跪了3日，说非你不娶。求亲的人果真快把龙宫的门槛踏破了。我盘膝坐在水玉蒲团上，手里捏着一颗水晶葡萄，慢悠悠剥着皮，只是静静听着，半点波澜都没有。娘亲见我这副模样，又气又笑，点了点我的额头。你这孩子倒是沉得住气。我咽下葡萄，清甜的灵气在喉间化开，才慢吞吞道：我有云彻了呀。仅此一句便足矣。乾坤袋里的水晶葡萄长得极好，藤蔓攀着袋壁结了一串串晶莹剔透的果实，摘了一茬又冒一茬，永远吃不完。那日娘亲念叨完，我便从袋中捻出2串最饱满的，一串塞给她，一串递给闻讯而来的爹爹。尝尝。我认真叮嘱，就这2串，多的没有了。那是云彻给我的，旁人能分一口已是天大的情分。爹娘拿着葡萄对视一眼，哭笑不得，却又满眼欣慰。日子一天天过，我的功力在玄武秘境的滋养下一日千里。更奇妙的是，随着修为精进，我的容貌也愈发精实。起初只是褪去了幼时的婴儿肥，眉眼渐渐长开，后来周身
身常年萦绕着一层淡淡的玄武锐气，衬得肌肤胜雪，眉眼如画。那日我偶然路过龙宫的照妖镜，竟险些认不出自己。镜中的少女青丝如瀑，眸若星辰，唇角带着浅浅的笑意，既有龙族的华贵，又有玄武的沉稳，更藏着一丝不自知的娇憨。从前那些说我平庸笨拙的话，早已成了过眼云烟。如今的我站在那里，便是三界最耀眼的风景。可我依旧喜欢慢腾腾的走路，喜欢悄悄蹲在秘境边看小鱼游过，喜欢每天对着乾坤袋里的葡萄藤垂涎欲滴。修为再高，容貌再美，于我而言都不及云彻摸我头时的温柔，不及他给我种的水晶葡萄甜。我以为有了玄武真身，有了云彻，往后日子就能安安稳稳清静修炼。可麻烦还是自己撞上门来了。打破龙宫平静的正是雨柔，她是被天族太子亲自押着来的，一身狼狈，再没了往日娇柔。天界向来高高在上，对妖族、魔族、人族都带着几分不屑。从前太子妃几次被我娘当场捆着打，面子里子丢尽，怨结的深。可他们不敢发作。数万年前三界大战，最凶厉的魔族首领与一众精锐全被龙族镇压在海底无忧谷。只要龙族守着三界，就太平。天界还要仰仗我们镇着魔族，就算再气，也只能敢怒不敢言。以往我爹娘脾气暴，有气当场撒完，翻篇就算了。可这次不一样，雨柔得罪的是龙族捧在手心里的掌心蛟，他把我推下悬崖，推进禁地。若不是我巧遇机缘，早就尸骨无存。天界心里清楚，这次祸闯得太大，不是三言两语就能平息怒火的，所以这次他们是真的来低头赔罪。太子子女众多，雨柔不过是个不起眼的小公主，舍弃她一个，换三界安稳，换龙族不记恨，对他们来说再划算不过。雨柔跪在大殿中央，头磕得砰砰响，哭着一遍一遍道歉。太子还留下一张百年未奴契，把他彻底丢在龙族，任由处置。这一招看着是认错，实则恶心透顶，明着是罚他，暗着是把一颗定时炸弹丢进我们家。龙族本就清静自在，如今平白多了这么一只阴魂不散的苍蝇，天天在眼前晃，谁看了都堵心。我抱着膝盖坐在殿外的玉阶上，指尖捻着一颗水晶葡萄，慢吞吞开口：“我不喜欢他。”娘一听当场就笑了，眼底却冷得吓人。娘也不喜欢。爹抚上我的头顶，声音坚定：“放心，爹不会让任何人脏了我女儿的眼。”本来只想安安静静修炼，安安静静等他，怎么就这么难呢？雨柔再怎么失势，到底挂着天族公主的名头，龙族上下没人敢真的随意搓磨使唤。就算爹娘狠狠罚他，也没法让时光倒流，把我在悬崖下的惊恐慌乱一笔勾销。好在我也算因祸得福，不仅觉醒了玄武真身，还得了云彻的婚约。比起从前那个没腰丹、被人随意欺负的小乌龟，早已是天差地别。这次天族太子亲自登门带来的道歉礼，堆了半座宝库，全是天界独有的天才地宝。爹娘自然不缺这些东西，可眼下情形特殊，龙族与天界实在不宜彻底结怨。尤其是近来海底无忧谷频频异动，镇压魔族的结界莫名松动，我们查了许久都没找到根源。魔族一旦破风而出，三界都会遭殃，这事还得借天界一臂之力。权衡之下，爹娘收下了道歉礼，算是暂时接过这桩恩怨。至于雨柔，爹娘懒得看她碍眼，直接打发去了龙宫最偏僻的灵草原，专门种水草，粗活累活，轮不上她，却也让她彻底远离了龙宫核心，再没机会蹦跶作祟。太子不敢耽搁，稍作休整，便跟着爹去了无忧谷探查。他在结界外围反复勘察，注入天族灵力试探，来来回回查了大半天，最终却皱着眉摇了摇头。奇怪，结界稳固得很，没有任何疏漏裂痕。他满脸意外，看向我爹。本君收到的急报，明明说结界即将碎裂，这是怎么回事？爹站在谷口，望着幽深漆黑的海底，深渊脸色沉了几分，没有答话。只有我站在不远处，指尖微微一动，袖口里指甲盖大的小蜘蛛轻轻颤了颤，似乎察觉到了什么。我体内的玄武灵力也隐隐发烫，像是在预警。无忧谷的异动根本不是外力造成的松动，而是底下有东西在醒过来。我慢半拍的低下头，摸了摸发髻上的玉簪。云彻说过我是玄武，是镇魔至宝，看来他说的并非全对。8月15，潮声如雷，浪头一簇高过一簇，拍在龙宫城墙上，溅起千丈水花。往日清透的海面竟翻涌着墨色的黑气，丝丝缕缕往上冒，像极了数万年未散的怨毒。全员戒备！爹的声音如洪钟，响彻整个海底龙宫。龙兵龙将们迅速集结，身披玄甲，手持三叉戟，在无忧谷方向布下了层层防线。虾兵蟹将往来穿梭，将
龙宫核心区域的结界撑到最满。早有信使带着龙族的球员御剑冲破海面，直奔天界。我立在龙宫最高的观潮台上，一轮圆月正从海平面升起，可那月亮却不是寻常的银白，出生之际，它便染着淡淡的绯红，越升越高，颜色越浓，最终化作一轮滴血般的血月，悬在墨蓝色的天幕之上。天地间的阴气骤然暴涨，海风里带着刺骨的冰冷。咔嚓一声巨响从海底深处传来，那是我们最不愿听到的声音。数万年来镇守魔族的结界，在血月的映照下，竟真的寸寸碎裂，化作无数晶莹的碎片，消散在海水里。紧接着，震耳欲聋的魔笑声从无忧谷中狂涌而出，黑压压的魔兵踩着破碎的结界，如潮水般冲了出来。他们面目狰狞，周身缠绕着浓郁的魔气，所过之处，海水都被染成了黑色。这是我第一次真正参与战斗，没有丝毫的畏惧，只有一股从心底涌起的热流。体内的玄武灵力疯狂运转，龟甲般的纹路在我手臂上浮现。我抬手一挥，一面巨大的玄武盾凭空出现，稳稳挡在前方，将冲来的魔兵尽数弹开。好样的！鳖的声音带着赞许，他化作万丈金龙，率先冲入魔群，龙爪一挥，便是数十个魔兵灰飞烟灭。杨泽手持捆仙索，将那些漏网的魔兵一一捆住，扔进早已准备好的囚笼里。龙族众人皆是以一敌百的勇士。就在这时，天际传来阵阵仙乐，紧接着金光万丈，天界的援军到了。天族太子一马当先，身后跟着数万天兵。天将手持天兵剑，身披黄金甲，从云端俯冲而下。龙族太子，本君来助你。太子的声音带着凛然的正气，他抬手一挥，无数道金光射向魔群，与龙族的玄光交织在一起，形成了一道坚不可摧的防线。血月悬空，海浪滔天，龙族的玄甲、天界的金甲与魔族的黑气在海面上展开了一场惊天动地的大战。今日有我在，有龙族在，有天界在，绝不让魔族越雷池一步。我与爹并肩立在结界碎裂的中心，双唇轻启，一同默念上古镇魔阵法的口诀。金色的符文从我们周身流淌而出，一点点粘合着破碎的结界缝隙。玄武之力与龙族神力交织，成了此刻最稳固的粘合剂。娘则化作真身龙鳞，泛着寒光，稳稳守在我们身后护法。但凡有不长眼的魔兵窜进，他尾尖一甩，龙爪一挥，便是一击毙命，连半分靠近我们的机会都不给。龙族筑成第一道血肉防线，三叉戟起落间，魔族被尽数斩于剑下。天界众仙守在海面之上，布下天罗地网，绝不让一只魔孽逃去人间为祸。天界几位长老更是祭出昆仑镜，镜面流光转动，一遍遍回溯时光，不放过海底深处一毫一厘的异动，是要查清结界破损的真相。这场大战整整持续了7天7夜，我们没有合过一眼，灵力耗空便吞下药丹，伤口撕裂便简单包扎，直到最后一只魔族余孽被肃清，众人才终于松了口气。可那口气还没吐尽，海底深渊之下突然传来一声震彻3界的狂笑，魔尊苍穹破洞而出，滔天魔气以他为中心疯狂席卷，所过之处，海水被腐蚀成漆黑毒水，结界旁的灵草、水草瞬间化为一滩滩腥臭黑水，连海底的岩石都在滋滋冒烟。不过瞬息，整片龙宫海域都被染成了死寂的墨色。西洛，走！娘脸色骤变，巨大的龙尾一卷，毫不犹豫将我狠狠甩向海面。下一秒，他与爹还有天界长老们齐齐转身，迎着魔尊的魔气悍然冲上，以身为盾，死死挡在深渊之前。海面早已被天界布下死结界，我若强行冲破防线，逼迫魔尊定会趁机逃向人间，到时候苍生涂炭，再无挽回余地。我悬在半空，心急如焚，拼命想着应对之策。玄武之力在体内狂躁涌动，可我却找不到靠近的机会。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一柄冰冷长剑猛地从我身后贯胸而入，剧痛瞬间炸开，我疼得浑身一颤。我生来最怕疼，连磕破一点皮都要委屈半天。此刻这穿心之痛几乎让我眼前发黑，但我没有半分犹豫，反手就是一掌凝聚全部玄武神力，狠狠拍向身后偷袭之人的丹田。咔嚓一声脆响，丹田尽废，修为尽毁。我捂着流血的胸口，踉跄回身，看清了那人的脸，竟是早已被我们忽视的雨柔。他浑身缠绕着浓得化不开的魔气，藏在天兵阵型里，伪装的天衣无缝，连我觉醒的玄武神识都没能察觉。难怪这致命一击来得如此悄无声息。发髻间，云彻送我的那只玉簪疯狂发烫，像是在疯狂预警，又像是在拼命护主。可我此刻已经没有多余力气去细想，咬牙抽出腰间的捆仙索，金光一闪，死死将魔气缠身的雨柔捆成一团，随手丢给身旁反应过来的天兵。
看好他。我声音因疼痛发颤，却字字清晰。结界破损，魔族出逃，必定与他有关。胸口的血不断涌出，染红了衣襟。海面之下，爹娘的嘶吼声、魔尊的狂笑声、兵器碎裂声交织在一起。我撑着伤口，抬头望向那轮依旧猩红的血月。原来最可怕的从不是明面的魔，而是藏在身边、笑里藏刀的人心。我缓缓抬手按在发烫的玉簪上，这一次我不能再躲了，也不能再靠任何人。滚烫的血一滴滴落在天界布下的结界上，奇异的一幕发生了，我的身体竟毫无阻碍，直接穿了过去。我心头大喜，根本顾不上胸口剧痛，摸出乾坤袋里所有疗伤丹药，一股脑全倒进嘴里，一边咽一边疯了似的往无忧谷冲。我是很怕疼，可我更怕失去爹娘。等我冲到战场中心时，爹娘和天界长老已经结成困魔阵，将苍穹死死围在中央。魔尊苍穹一眼瞥见我，狰狞的鬼脸上满是错愕。你怎么还活着？爹娘这才猛地转头看向我，只一眼，两人眼圈瞬间红透。我低头瞥了眼自己的胸口，那里早已被魔气腐蚀出一个狰狞大洞，血肉模糊，连原本的腰丹位置都空空如也。可我半点没慌，除了伤口疼，体内的灵力半点没流失，反而愈发澎湃。冲着爹娘摇了摇头，我立刻加入战斗。我们这边与魔族僵持不下，谁也压不倒谁，战场陷入了短暂的死寂休战。就在这时，头顶的玉簪烫得快要烧起来，一道柔和流光炸开，我身前稳稳多了一道熟悉的挺拔身影。云彻来了，他一抬手就轻轻按住我的头，语气温柔的能滴出水，却带着藏不住的心疼。笨丫头，你就是这么照顾自己的。话音落，一瓶银绿色的药液递到我嘴边，喝了。我乖乖仰头喝下，药液甜丝丝的像糖水，我忍不住咂了咂嘴。云彻一边抬手替我疗伤，金色暖流一点点裹住我的伤口，一边轻声在我耳边说：不用怕，你的腰丹在我这里，我现在就为你补上。我满头问号，瞪圆了眼睛，他之前不是已经帮我把腰丹找回来了吗？不等我想明白，对面的苍穹突然发出一声尖利讥讽：老东西，你居然还没死！云彻眉眼温柔，语气却淡得气人。你都活得好好的，我为什么要死？苍穹气得浑身魔气暴涨，牙都快咬碎，再也忍不住，猛地化作一道黑芒，不要命般朝我冲来。爹娘岂能容他放肆？爹化身万丈金龙，龙啸震碎海水，娘甩出本命龙鞭，一击抽在苍穹心口。两人联手反击，力道之猛，直接打得苍穹措手不及，连连后退。黑血从他嘴角狂涌而出，周围几大魔将见状，全都目眦欲裂，面目狰狞的恨不得冲上来，把我们生生撕碎活吞。大战一触即发，云彻替我把伤口彻底抚平，连一点疤痕都没留下。他慢悠悠摇着玉扇，看向苍穹的眼神温柔的像在看一只跳梁小丑。你放心，你这样的蝼蚁还不配我出手。他唇角一勾，语气欠揍到了极点，有他就够了。说完，他真的就退到一旁，半点灵力都不往外泄，只安安静静守着我，替我挡下所有潜在的威胁。他朝我爹娘微微颔首，爹娘立刻会意，带着龙族长老、天界众仙齐齐转向四周魔将，瞬间把杂碎清得干干净净。偌大战场只剩我和苍穹1对1。哈！黄毛丫头也敢与我争锋！苍穹狂笑一声，魔气翻涌，我深吸一口气，玄武真身之力彻底爆发，金色玄光从体内冲天而起，周身浮现出厚重古朴的龟纹战甲。我战斗经验是浅，可我有玄武龟壳，他一掌轰来，魔气炸得海水沸腾，我缩起身子一挡，当巨响震耳，我只是微微退后半步，半点伤都没有。苍穹脸都绿了，云彻在一旁摇着扇子，闲闲指点：左边，他软肋在左肋3寸，回身用盾反震，收力，别浪费灵力。他语气越轻松，苍穹越气得发疯，拼尽全力，连我一片衣角都碰不到，反而被我龟壳弹得气血翻涌，欺人太甚！苍穹彻底疯魔，竟直接燃烧自身精血，周身魔气暴涨数倍，要跟我同归于尽。一起死吧！我眼神一厉，爹娘教的龙族法诀玄武阵式心法在脑海里飞速流转，我不再躲闪，周身玄光大作。你想同归于尽？我声音清清淡淡，却带着万古玄武的威压。可惜你还不够格。燃烧精血的魔尊苍穹面目扭曲，魔气几乎要把整个海底掀翻。同归于尽，今日谁也别想活！我站在金光之中，不闪不避，玄武之力在经脉里奔腾，崖底传承的玄武法诀在脑海中流转，每一招每一式都清晰无比。我不再是那个只会躲在人身后，怕疼又胆小的小乌龟，我是玄武，是阵势之神。你还不够格。我抬手，掌心浮现出一轮万古玄龟印记，厚重沉稳，带着镇压3界的力量。没有花里胡哨的招式，只有最简单最纯粹的一掌。玄武镇魔掌，一掌拍出，金光
光炸开，狂暴的魔气如同冰雪与骄阳，瞬间消融大半。苍穹惨叫一声，被狠狠拍在海底深渊，身躯寸寸龟裂，燃烧的精血尽数倒流。不，这不可能！我屈指一引，碎裂的结界碎片重新汇聚，化作比从前坚固万倍的锁链，将它死死捆在无忧谷底。这一次，勇士不得复出。四周魔将见魔尊被擒，魂飞魄散，四散逃窜。爹娘与龙族长老、天界众仙一路横扫，不过半刻钟便将余孽清剿干净。海面血月渐渐褪去，重归银白，海浪恢复平静，黑气散尽。我站在战场中央，玄光环绕，身姿挺拔，所有人都望着我，眼神里再无半分轻视，只剩下敬畏。直到这时，天界众人才猛地反应过来，眼前这个曾经被嘲笑笨拙、被推下悬崖的小丫头，是上古玄武转世，是青丘老祖云彻认定的道侣，是龙族真正的掌心貂，是亲手镇压魔尊的尊主，镇压魔尊苍穹，重铸无忧谷封印的那一刻，天地忽然一静。下一秒，九天之上云层翻涌，99重劫雷轰然降临，紫金色的天雷带着神威，密密麻麻劈落，整整49道，一道比一道霸道，连海面都被劈得裂开。巨大的漩涡，爹娘脸色一变，就要上前，却被云彻轻轻拦住。这是他的飞升之劫，渡过去便是上神。我抬头望着漫天雷海，没有半分畏惧。玄武本就是镇世之神，受天地认可，雷劫于我而言不是惩罚，是洗礼。我纵身跃入雷海，玄武真身半显，厚重的龟壳挡在头顶，任由天雷劈在身上，一道两道10道49道，每一道雷劫落下，我的灵力便精纯一分，伤势瞬间自愈，血脉里的上古神力彻底苏醒。当最后一道天雷消散的刹那，漫天霞光倾泻而下，七彩祥云铺满四海，仙乐自9天传来，天花乱坠，万灵朝拜。一道金光将我稳稳托起，上神神位自动归位。我周身裹着温润的神光，衣袂飘飘，眉眼间褪去了最后一丝稚气，多了几分尊主的沉稳，却依旧带着那点软乎乎的慢脾气。三界所有生灵都能听见天地传来的道音：玄武转世，镇魔安世，功德圆满，晋封上古上神。爹娘激动得红了眼眶，龙族上下齐齐跪拜，欢呼声震彻四海，天界众仙也纷纷躬身行礼，再不敢有半分怠慢。云彻飘到我身边，伸手轻轻接住，落下的我眼底满是藏不住的骄傲与温柔，揉了揉我被雷劫拂过的发顶。我的希洛成上神了。我摸了摸发烫的玉簪，又摸了摸怀里装着水晶葡萄的乾坤袋，笑得眼睛弯弯。从前那个连腰丹都没有，被人推下悬崖的小乌龟，如今是天地册封的玄武上神。我挽住云彻的手，看向下方跪拜的众生，声音轻轻却带着神威：都起来吧。天雷已过，霞光满天，我有爹娘，有爱人，有守护的三界，有吃不完的水晶葡萄。慢一点，笨一点，又有什么关系？我终究活成了全世界最耀眼、最幸福的模样。天兵压着浑身瘫软、魔气缠身的雨柔跪在当场，他身上魔气未散，眼神怨毒，却再也掀不起半点风浪。昆仑镜悬在半空，流光一转，把所有藏在暗处的肮脏全都照得一览无余。真相一出，四海皆惊。原来天族太子妃从一开始就是魔族奸细，她数次与我娘针锋相对，看似争面子、争地位，实际全是贪欲与阴谋在作祟。魔气放大了他们的贪念，他们早就盯上了底蕴深厚、禁地无数的青丘，想让雨柔嫁入青丘，一步步蚕食掌控青丘气运。只可惜算盘打得再响，也抵不过命运弄人。雨柔害我那一幕被青丘一脉看得清清楚楚，当场就把她逐了出去，计划彻底落空，任务一败再败。太子妃终于按捺不住，铤而走险，她暗中动用昆仑镜掩盖气息，扭曲天机，让人查不到结界松动的真凶。而雨柔更是狠到极致，以自身魔种精血为引，强行唤醒沉睡的魔尊苍穹。直到此刻，众人才猛地反应过来，雨柔根本不是什么天族公主，她是魔尊苍穹的亲生女儿。从出生起，她的使命就是搅乱三界，助魔族破风靠近云霄，陷害我，攀附青丘，同我那穿心一剑，全是早就不好的局。天族太子脸色惨白如纸，浑身发抖，他到今天才知道自己宠了这么多年的女儿是仇人之女，相伴多年的太子妃是睡在身边的奸细。天界众人一片哗然，羞得抬不起头。我站在霞光之中，已是飞升后的上古上神，看着眼前这出闹剧，只觉得索然无味。事到如今，还有什么话说？雨柔仰头狂笑，魔气冲天，却再也掀不起半点风浪。我懒得再看一眼，淡淡一挥手，既然是魔尊之女，便和你父亲一起，永远镇在无忧谷底吧。玄武神力一卷，直接将他打入深渊封印，从此无见黑暗，永世不见天日。太子妃身份败露，被天界废除全部修为，承受108道灭魂天雷，打入无间地狱，死后魂飞魄散，永世不入轮回。天族太子亲自跪地请罪。
岁，承诺世代与龙族结盟，永不再有二心。尘埃落定，再无隐患。云彻轻轻牵住我的手，指尖微凉而安稳。都结束了。我抬头看向漫天霞光，笑了笑。是啊，都结束了那些算计、伤害、委屈，从此一笔勾销。我只想要我的葡萄，我的家人，我的他往后岁月安稳长乐，再无纷扰。天界经此一役，颜面尽失，开始大规模肃清天兵天将，逐一对每个人排查摩西，连太子身边的近臣都不放过。一时间天规森严，再不敢有半分松懈。龙族在大战中损伤不少，将士们默默收拾战场，修补龙宫，安葬同袍。海面狼藉，海底灵草枯败，满目疮痍。我抬手一挥，玄武生机之力铺洒四海，枯木回春，黑水变清，碎裂的礁石重新粘合，被魔气腐蚀的水草再度翠绿，整片海域重新恢复成往日仙境模样。做完这一切，我才轻轻靠近云彻怀里，终于问出了心底最深的疑惑，而他也终于把藏了数万年的真相轻声说与我听。原来我并非普通转世，数万年前的那一场神魔大战，我与苍穹交手，那一战我不敌，最终魂飞魄散，是云彻拼尽一身修为，勉强护住我最后一缕残魂，送入轮回，辗转投进龙族，成为今日的希洛。他一直都知道我命中还有这一场生死劫，所以我的玄武本命玄丹，他从不敢轻易交换，只能替我妥善保管温养数万年。这就是我从前没有妖丹的真正缘由。秘境里那几年，他从不是在闲着，他是在为我炼续命、疗伤、重塑神魂的丹药，一炉又一炉，一年又一年，耗尽了他数万年的底蕴与心血。直到那只订婚玉簪传来危急讯号，感知到我被穿心，命悬一线，他才不顾一切强行出关。我心口一酸，抬头望着他，难怪他的药甜如糖水，却能瞬间愈合重伤，难怪他看我的眼神总是带着失而复得的珍视，难怪他从第一眼起就对我那般温柔纵容，不是初见，是久别重逢。不知不觉，他守了我数万年。笨丫头，我们成亲吧。他低头，额头抵着我的额头，声音轻得像叹息。我等这一天等了太久太久了。我紧紧抱住他，眼眶微热，却笑得很甜。从前我总怕自己笨，怕自己慢，怕配不上这世间好意，直到此刻才明白，我不是没人疼的小可怜。从轮回开始的那一刻，就有一个人抱着我的残魂，守着我的妖丹，为我炼药，为我出关，为我等了整整万古岁月。霞光再一次铺满四海，三界万灵齐拜。我是玄武上神，是龙族掌心蛟，是青丘老祖心尖上的人。云彻牵起我的手，将那枚温养了数万年的玄武玄丹轻轻送回我丹田。从此神魂圆满，妖丹归位，万劫不侵。我抬头看向他，笑得眼睛弯弯。那以后葡萄还管够吗？云彻低笑出声，揉了揉我的头顶。管够，一辈子都管够。阳光正好，海风温柔，过去所有的苦都成了如今甜的铺垫。往后岁月悠长，有人护我，有人爱我，有人陪我慢慢走。云彻走到我身边，轻轻将我揽入怀中，摸了摸我的头。笨丫头，遇见你真好。我靠在他怀里，抬头看向爹娘。我的龙爹磨了磨牙，真是笨，几串葡萄就被骗走了。哎呦！爹突然惨叫一声，我突然发现你也不是那么耐看，咱们仔仔找的郎君可是比你精致多了。别，娘子，别人哪有你夫君我贴心呐！爹忙着去哄娘亲，再也顾不上我了。整个龙宫，四海龙族齐齐跪拜，参见玄武尊主，参见小殿下。我摆摆手，有点不好意思。起来吧，我还是我，还是那个喜欢慢腾腾走路，喜欢水晶葡萄，有点怕疼，有点护食的心落。只是从今往后，我有守护家人的力量，有并肩同行的爱人，有三界敬仰的身份。云彻从银色乾坤袋里摘了一串最新鲜的水晶葡萄，递到我嘴边。以后只给你一个人吃。我咬下一颗，甜到心底去。袖口里指甲盖大的小蜘蛛蹭了蹭我的手腕，乖乖趴着。无忧谷封印稳固，三界太平。我轻轻靠在云彻肩上，望着四海升平，圆月当空。从前总被人笑笨、笑慢、笑没用，如今才知道，我不是异类，不是废物，不是拖累，我是天地间最尊贵的玄武，是龙族捧在手心的珍宝，是青丘老祖放在心尖上的人。我也值得最好的。岁月悠长，往后万事顺遂，再无风雨。